那个大渡河桥啊，过不了，那是摇的，怎么家的摇？水看到了，水浪的高，浪的高，桥也摔摔的高，咱搞不好都掉下去了，搞不好都掉下去了，我的妈！我怎么办呢？过不去，害怕。那人家都给了我个马，马那水呀就打到这脖子上，就光了个脖子嘛。我呢就在后头始终追着个马尾巴，把我拖过来了，把我怎么追到马尾巴，脚没踩到河的底，拖着在水上飘着的。这脖子在上头都露着的，这么拽着拖过来的，我就过大渡河就这么过来的。